但是在中医疗里也是解决不到我的问题，然后我也是有看过西医，也是解决不到我的问题，二十多年都是一样。我的朋友也介绍过很多那种supplement fiber 也是解决不到，但是我遇见了这个水胎和池水，两天就把我的问题解决了。过后我就 recall 我的推荐人，我就从第二次开始跟他拿水，他就送了我三桶五厘特的水，喝了一个礼拜，我的问题真的是解决了。过后我就跟他讲，约他出来问他一下，其实这个是什么水，他就解释给我听。然后过后我就跟他讲，你给靠我了，我要请一台回去啊。他就问我，你到底什么问题啊？我就跟他讲了，这个水真的是很神奇，然后就请了回家。慢慢的，其实我有2016年了，我从三楼掉下来，跌断了我的脊椎骨，然后我也没有去动手术，就回家去自己自我调理了。两年了，我可以像好像正常人这样走路，但是从新山去怡保，是本身是怡保人，每一段路走不久就要停下来，要休息，因为我的脊椎骨很酸很酸很酸。到了我碰见胎儿池水，我喝了，也改善了我这个后遗症，是完全没有这样的问题，也没有酸痛，下雨天也不会痛。现在从血滴到病程都没有这样的问题了。我的侄儿也是一样，他是十多岁而已，他也是做过一个 operation， 是乞丐的 operation， 他不可以跪下来的。去年我爸爸去世了，连他的喝了这个胎儿池水，他也是可以跪下来一两个小时都没有问题。所以这个胎儿池水真的是非常棒，我们要相信他。这个是我们今天的分享。